好，将真空卷拉出你要的长度，用剪刀或美工刀裁出你要的长短。剪下来之后呢，袋子两边会是开口的，那你要先封口一边，袋子正反面都可以。平放在第一条黑色线上，就是封口线。机盖盖下，两侧扣环重压锁上，按下右边的热封键，红灯亮起，代表它加热封口。时间大概10到15秒，等灯熄掉，左右两侧的灰色按钮往里面压，解除机盖，就完成一道封口线。接下来你就把你要抽真空的食物放到真空袋里面，这个时候呢，袋子的真空槽 就是放在2-3条黑色线的凹沟内。袋子平放之后，机盖盖下，两侧重压，记得袋子一定要拉平，不可以有产生皱褶。按下真空键，它会瞬间把袋子的空气整个抽出掉，抽到没有空气，它会自动转换成红灯，红灯亮代表它在加热封口。时间大概10到15秒完成一包，等灯熄掉，就完成所有的动作，机盖解除，完成。